们再来看看中美两大军事强权，他们到底有没有对话？这个是美国的国防部部长这个赫格塞斯他先提议说，我们两国来通个话吧。可是中方已读不回，为什么呢？美国官员就讲美国先提议把这个通电话安排在9月初。那9月初是有93中国大陆会有一个阅兵嘛，就是中国抗日的这个战胜80周年。然后说阅兵之后我们来通个电话。可是中国大陆的态度为什么这么保守、这么犹疑呢？因为北京还没有看到改善双边关系的具体途径。如果关系不改善，那对话也是白搭。再回到93阅兵这件事情来看我们看到现在对岸紧锣密鼓在筹备，那说是像是印尼、伊朗、大马这些领袖都会赴会。专家就讲北京现在要填补美国的领导真空专家这样分析啦，他说全球的南方国家现在非常积极来捧场他们利用上合、金砖等多边组织要发挥影响力，然后呢逐步填补美国留下来的领导真空。所以呢，中国大陆的发言人外交部发言人就说，有30个欧洲国家，将近50位人士已经确认了给回函了，说会出席中方的这个93的抗战胜利的纪念相关活动。那这一位更热情了，他是白俄罗斯的总统卢卡申科，他说我不只要去，而且我要带马铃薯去送给大家送给各国的领导人。那这3巨头也是外界媒体注目的焦点。93当天可能这3个人会合体，会同框包括金正恩，包括我们看到普京，包括中国大陆的领导人习近平那这样子同框在于什么样的意义呢？那这个为什么金正恩特别是金正恩，因为过去他不太喜欢多边的外交舞台，这一次他打破自己的惯例原因是什么？可能在于北韩担心，当俄乌战争结束之后，北韩俄国的关系紧密趋缓，因为现在他们很紧密，那未来可能不这么紧密了所以北韩想要恢复跟中国的关系，作为一个新的后盾来买个保险可是我们再来看一般外头的像是专家啦，或者是军武迷可能会把聚焦在武器上面比较多一点点，包括你看到HQ-29飞弹防御系统，有人说这是卫星杀手说是传闻已久的新一代长程防空系统 HQ-29发射车已经被目击了在彩排的时候它被誉为双管卫星杀手。现在据说西方国家没有相对应的系统，而我们看到歼20也会第一次静态的展示那还有呢，美军有没有可能被摸透这是来自于西方世界的消息，说是美国这3年密密麻麻出现8000个幽浮。有飞碟吗？有外星人吗？英国媒体就说不是，这是中俄监视设备你以为它是外星人，你以为它是幽浮，其实它是中国跟俄罗斯的监视就是要把美国的军事基地各方各种设施给摸个透像是你看这张照片，他们说这个8000多次这个幽浮的这个事件里面有422个像这样子的一个金属球体出现在凌晨，而且接近纽约、加州、亚利桑那州这军事设备上空所以他们可能就是一个这个中国或俄罗斯的间谍间谍气球等等。可是我们来看看最近美军真的频频突袭这也是事实。F-35坠毁，大家来看看这个画面，这个是今年1月在阿拉斯加坠毁的画面。事故发生前这个飞行员在空中跟洛马的工程师开了50分钟的电话会议，因为有故障无法排除，希望能够把这个起落架卡死的故障给排除，可是没有办法，因为液压系统结冰，电脑误判飞机已经降落在地面，所以它起落架放不下来，最后战机失控坠毁。可是幸好啦，飞官平安，他紧急弹射逃命。可是另外一位飞官就没有这么幸运了，这是 F-16波兰的飞官他殉职了。这是28号在波兰一架 F-16的战机替这个航空展来表演，彩排的时候你看到哇，火光四射进行一个滚筒特技飞行不慎坠毁爆炸，很不幸的这个飞行员当场丧命。请教董哥。
大家可以看到哈，中国大陆它现在借着最近因为美国让大家更不信任的时候，它当然很多国家就会来依靠它。那美国的国防部长赫格塞斯啊，大家记得今年6月他在新加坡的香格里拉，他怎么当众羞辱中国他说中国大陆如果你想征服台湾的话，我们会给你毁灭性的后果我们的川普会怎么样怎么样。所以中国大陆对他当然是有顾忌，为什么？因为赫格塞斯他以前是国民兵的一个步兵啊，国民兵的一个步兵那他当了国防部长以后，他很多行径其实非常的让人家觉得不可思议他当完步兵以后，他去当一个电视台的一个名嘴他就是这样的出身。然后那时候美国要攻击也门的时候，他自己在网络上披露让大家觉得说你这个人怎么这么没经验。那过去他被人家掀出来，那时候要提名他，大家觉得不可思议。这个人以前涉及一个性侵案呢，所以你不是那种让大家觉得说你是一个可信任的一个军人。那这一次，我觉得中国大陆对他很小心，就是说他就很容易脱口去讲一些，那不一定代表美国的立场，更不能代表现在川普对中国大陆的态度。所以我不要跟你那个这个是可以看到了。好，那我来讲其实你现在看到了，对台湾来讲，我们现在当然最谨慎的就是说，川普他跟中国大陆到底会采取一个怎么样？大家都想说会不会成为一个棋子，所有的国际媒体都这样在想。那中国大陆呢？各位朋友，31号天津要举行一场上合会议，刚刚田子讲了那上合会议这些国家的元首，他们当然聚集在大陆那他们有哪些人呢？其实不用讲，普丁、莫迪他们都来了。各位知道莫迪在金砖这几个国家我们金砖最早4国，后来5国，现在10国。那其实最主要原始国就是巴西、南非、俄罗斯、中国大陆跟印度。印度是这些年来美国不管谁当总统一直在拉拢的。所以亚洲这边他们的战略为什么都要加印太？大家就知道莫迪是他们想拉拢，可是川普现在打电话给莫迪，莫迪都不接。大家看了最近就这样。那赫格塞斯打给中国大陆的这边人家也不接。那为什么大家都敢？现在美国是不是很气势很强吗？我们就不接，为什么？因为你给印度50%的关税，羞辱他，所以你不准买俄国的石油。那他这些年来，因为他买的石油，其实让整个世界的石油市场有一些弥平，你知道吗？很多人不知道，说他好像趁机来花这个国难财，不是。他其实里面对世界上有非常大的贡献。那川普用这个来羞辱他，是所以他现在大家都靠拢了。所以我讲大家从上合会议这边看，莫迪也来了那个厄多安土耳其然后联合国的秘书长古雷斯特也来。所以你看他来的人其实是有代表性，不是今天故意有媒体在写说来的都恶名昭彰，不是。对，没错，南方国家其实我们比较少谈啦。来。这个赫格塞斯就是美国的川普的政府上来了以后，国防部部长有没有改变他跟中国的军事的一个对立的一个态势？没有。那由于没有改变，而且呢，事实上菲律宾在南海的骚扰更加的激烈的情形下，对大陆来讲的话，就是说没有什么好谈的，该打就打那赫格塞斯因为大陆知道美国人就是喜欢搞2手策略，一方面跟你闹，2方面跟你打电话。说我们可不可以和缓？那对大陆来讲的话，就是不跟你玩这一套了。你该打就打，你来我就挡，那该赶我就赶，那该实弹射击我就实弹射击。你被我的实弹碰到，那你就自己认倒霉。所以每一次每一次美国在搞军演，中国就给你搞实弹射击，美国的军队海军就要跑得很远，因为避免被打到。就这样子不断的在玩这个同样的把戏，所以坦白说，对大陆来讲的话，跟这些人谈已经谈得很累了，也没有什么想要跟他们谈的。不过我觉得这次的93阅兵邀请的客人，为什么会让欧美的国家吓成这个样子？你看，几乎这个当名单一公布的时候，这个欧美的媒体几乎都是惊讶一片，然后这个整个恐惧一片。为什么？因为他们说，美国的权力真空全部被中国大陆填满了，俄罗斯的权力真空也被这个中国大陆填满了。中国大陆好像以一个核心一样往外环这样辐射出去了。
举个例子来讲，因为93阅兵这次是中国大陆要在全世界面前展现它的军事实力的一个非常具体的一个时候，也就是说，他把他的在目前的现役的，也就是说已经是量产了，发给部队了，而且形成战斗力了，要展示给全世界看。那你想邀请的客人坐在这个天安门现场的时候，他所看到的、所了解的，还有他后面的这些武官、军事、国防部部长等等，他们给总统的评估，就是说中国的军力发展到什么阶段。这个是一个在全世界的一个展示。这个坦白说，美国人也吓到了，因为美国人也没想到说中国的军力已经超越他。美国现在唯一能够领先的只剩下航母战斗群。而航母在中国的战区里面是没有起作用的。那这样的话，等于是如果美国跟中国大陆交战的话，美国没有任何胜算。那我们看到邀请的这些国家的客人来的时候，它就显得很有意义了。你看，整个以中国为核心往外辐射，朝鲜半岛就是朝鲜来了。然后你看东盟的国家，东南亚，从远最南的印尼，再往上推马来西亚。再往上推新加坡的副总理，还有就是柬埔寨、老挝的总理、缅甸的总统，全部都到了。那也就是说，连越南的国家主席都来了，所以等于是东盟的大国全部都到齐了。然后再往底下走，就是南亚，南亚的南亚的巴基斯坦，然后再往北走的时候，环绕的印度的尼泊尔的总理也都来了。然后再往西走的时候，你看到中亚的5个国家全部都到。再往南走下去，高加索的亚塞拜然，然后这个亚美尼亚2个国家正在吵架的2个国家的元首都来，都坐在同一个空间里面。然后再往南走，就到了伊朗。再推过去，各位观众朋友，您看到了，那就是这个南欧的这个塞尔维亚等，还有斯洛伐克。再往下走的时候，就到了欧洲的俄罗斯跟白俄罗斯。那讲到这里的时候，连蒙古国都过来，这代表什么？代表整个中国的环形区的这些领导人全部都来，中国为中心的往外辐射，它已经形成。这也就是为什么美国人、欧洲人会吓成这个样子，就是说中国的影响力怎么会大成这样？这在他们过去来讲，想都没想到的事。是，来舰长怎么看？按照美国的说法，也就是从2022年12月到2025年6月，有422颗金属球，他怀疑是中国或者是俄罗斯的无人机，那你就打1颗给大家看一看嘛，不然就是你训啊。为什么我这么说啊？现在我们看到北京要这一个93的阅兵啊。这是我们可以看到，他们直接把他们的高功率微波，也就是反制无人机的装备，直接部署在公园里了。也就是实际上来讲，装备要有效，那才能够大家才会相信嘛。那这个是我们看到同一个装备在珠海航展它的一个画面。告诉我们是长成这样，但是现在已经实际上的部署在北京，那这个才是有效的方法，而不是来透过媒体骂。如果说是真的是外星人的话，外星人看新闻吗？当然不会嘛。那至于说大家很有兴趣的，也就是红旗29啊，那这个防空飞弹啊，这一颗飞弹呢，其实大家之前在阅兵的那个。预校的这个会场上，我们看到这样，不过它本身就迷彩然后又黑漆麻乌的晚上，大家看不清楚。我们看下面这个也就是它从铁运到北京来的时候，实际上我们可以看到的，它的一个长度以及它的数量就是2枚。那这2枚呢，如果其实中国大陆有非常多的网友他们拍照，那我们从屁股后面来看也是2枚。那这到底是什么？其实这个早就已经有一定的部署以及测试了。例如说，我们来看2022年6月的时候，在库尔勒在新疆那它产的最好吃的叫做香梨那我们可以看到，它有这个相位阵列雷达，大型的相位阵列雷达，就像是我们台湾一再强调的，哎呀，我们有乐山，其实中国大陆还有很多那它有这个相位阵列雷达，它的旁边直接就有这个很大一颗的飞弹，是不是就是这个
红旗29的飞弹呢？那这个是我们可以继续观察的部分啊。那大家觉得说，哎呀，没关系啊，你只是测试嘛，在新疆嘛。那其实我跟大家报告啊，在惠安，也就是在福建省的那个惠安，它其实也有一样的装备。那这个装备我们刚刚从太空里面看很小啊，它其实很大一颗啊。那也就是跟我再强调一次，跟我们的乐山是很类似的，可是它是单面的。那另外呢，我们讲说这种飞弹它是不是曾经试射过？我们来看一下啊，这个是在那个2022年啊，我们看到直接从太原发射的弹道飞弹，发射之后直接从库尔勒这边进行拦截。后来那个我们看到中国大陆的国防部特别解释，这个是中段反导，这个是不是就是红旗29？还是红旗29有更厉害的？就是它搭载的是反制卫星武器动能3。那当然，这个解放军不会告诉我们，我们就继续来破案。所以93阅兵那一天会有什么样的武器哦？其实全世界都在看，我们也拭目以待。那另外我们再来看看，包括这个送礼送到心坎里，大家都会这样讲。可是送礼物真的是有学问的哟，可能有寓意在里面。这是南韩的总统李在明，他访问美国的期间向美方赠送很多礼物，其中这个船叫龟船上面写个6个字叫做死即生，生即死。什么是龟船？这是在15到18世纪的时候朝鲜王朝的板无级大型战船。韩方是说这是展示韩国融合传统跟现代的造船技术，可是有一些网友就解读了，他说龟船的胜利本质是以长攻短的战术胜利，而不是全面技术碾压他的意思是说在资源有限的时候，你要利用环境与对手的弱点比盲目追求先进更具时效可能话中有话，这个理中藏着真大家可以解读一下可以想象一下。那另外我们看到世界有很多的竞跟合作跟竞争，加拿大现在跟这个改善跟中国还有印度的关系包括你看到这是中国大陆的贸易谈判代表李成钢，他去访问加拿大那两国的这个贸易关系可能会越来越好。而另外印度跟加拿大也有破冰的迹象因为这个2年这个两国近1年本来已经没有这个派驻大使，现在又派了，为什么？2023年记得吗？那个时候印度跟加拿大的关系因为锡克教领袖尼贾尔的谋杀案陷入冰点，那现在慢慢又和缓了，可能也是因为美国的因素，他们必须要合作在贸易上面。另外呢，印度大家常常提他多边结盟自从他得到了50%的关税之后他很生气那我们看到白宫的贸易顾问纳瓦罗他说：“拜托你应得的呀。”为什么？因为俄乌战争就是你莫迪导致的战争，此话怎讲讲来讲去还是买这个俄油的事情。他说你这个资助俄罗斯，因为你购买它的油不爽印度买俄油所以50%的惩罚性关税已经生效了。经济学人的评论是说，你疏远印度犯下了史诗级的错误。你川普亲手把莫迪推向北京就像刚刚董哥讲的，大家都在争取这个印度这个国家，结果你把它推向北京那另外我们再来看看印度9月传出他不管他还要增加进口俄罗斯的石油，每一天15万到30万桶，你川普越施压我越买而且他拒接川普的电话那另外他要访问中国还有日本寻求合作所以莫迪这人也不简单。那另外呢，川普是不是很专制？他对内对外都有很多的手段，包括他对委内瑞拉做了一个什么弃毒这个毒枭宣战结果把军舰都派过去了。所以 CNN 呢就说，川普的扩权术柿子挑软的吃，逼社会沉默，打着民主的旗号玩专制。包括我刚刚讲的这个他不靠政变，不穿军服，操控媒体，制造外敌，假扮民主的守门人，社会沉默，权力就会落入他的手中这个是川普的这个怎么讲呢？他的这个招数这个 CNN 就把它做了一个解析。那我们刚刚讲到他跑
他跑去这个拉丁美洲尤其是针对委内瑞拉9艘美国的军舰集结。吓死人！你看，在这边绕啊绕啊绕啊，那美国当然很生气呀，他动员这个民兵啊，准备捍卫领土的主权。而且哥伦比亚总统也发声了，他说：“如果你委内瑞拉受袭，我们会支援你。”不过，我们来看看白宫发言人这位年轻的李维特，他就说：“我们川普总统准备好动用所有的力量制止毒品涌入美国，所以我们把相关的肇事者绳之于法，我们说到做到。”赖老师。加拿大因为一直追随美国，对中国大陆有很多的歧视性跟不友善的行为。例如说，美国要他逮捕孟晚舟，因为那时候美国要打华为，那他就逮捕孟晚舟，而且那是违法的。加拿大的法院也认为他们自己是违法的，然后就引起中加之间的关系的紧张。接着呢，拜登要他对中国的钢铝要课税，加拿大就跟，那中国大陆觉得你莫名其妙，美国我跟美国是我跟美国，你加拿大怎么也来对？那反正加拿大就是完全追随美国。那在这样的情形下，那个中国大陆后来在今年的时候就宣布，对于加拿大的油菜籽，还有油菜籽油都断掉了。而且甚至对于这个豌豆粉也都要断了。而对加拿大来讲就吓到了，因为加拿大没想到说中国大陆真的会断，因为他们本来认为说，哎呀，你没有我你也不行嘛。但结果大陆已经找到新的买家，现在澳大利亚开心到不行，因为中国大陆已经转向澳大利亚去买它的油菜籽嘛，然后像大豆就不再向美国买，向巴西、阿根廷买，所以巴西也开心到不行。美国的这个大豆农紧张到不行了，因为9月份如果再不上船的话，美国的大豆农就会出状况。同样的，加拿大的一半的油菜籽是卖到中国，因为14亿人口这么大的人的用量这么大。那不卖的话，加拿大的经济就会出状况，尤其是加拿大的这些农产品的话，那大陆当然就是目前来讲，李成钢要到美国之前先到加拿大，那就是代表什么？卡尼比较务实了，卡尼不会再完全100%追随美国，那就看如果彼此之间能不能谈出一些好的结果。我想这2天应该会有消息出来，如果谈成好的结果，那就是加拿大要不再追随美国。放掉对于中国大陆的关税的歧视，大陆可能也就会解除对于加拿大的一些农产品的禁止。那这样的话，中加的贸易就会上来了。中加贸易上来，这个卡尼就会更有底气跟美国对抗了。因为不然的话，你想想看，卡尼一手跟美国对抗，二手又跟中国对抗，那你这个要加拿大人怎么活所以我觉得卡尼脑袋放清楚一点，因为这个放越清楚，对你来讲是越好的。另外，我倒认为说，现在大概可以判断得出来了，美国对于印度的手法应该是纳瓦罗的手笔了也就是纳瓦罗就对于印度从俄乌开战前几乎没有从俄罗斯进口原油，因为估计不会超过2%的进口，一直到现在45%的进口。然后你的这样的一个大量的从俄罗斯买低价的油，然后过个水之后高价的卖给美国跟欧洲，你中间每一年一赚了170亿美元。那这个对于美国人来讲的话，就简直是莫名其妙嘛。你以前没有跟俄罗斯买油，你是跟美国跟中东买油，结果你现在是跟俄罗斯买油的时候，你就不跟中东也不跟美国买油，结果你再转手卖给这些欧洲的国家，你去赚转手的战争财，他们觉得不合理。那要打压这个印度，那当然现在印度表现出说他强烈的抵制。不过我们再强调莫迪是玩假的，为什么？因为莫迪没有反击美国，莫迪到目前为止对美国的关税也没有对等的提高50%，是没有，所以他是玩假的。所以这是细节。好，我们进一下广告。怎么？好，来看南韩总统李在明送给美国龟船，这代表什么意义呢？舰长，我们来看这艘龟船呢，其实也就是韩国跟日本。那在我们刚刚讲到说，1591年到
与日本发生这个壬辰战争的时候呢，他们所使用的就是他们的将军李舜臣将军他所研发的这么样一个战船啊。这战船其实无论是这个龙首啊，或者是它的左右，其实都有非常多的火炮啊。那刚刚赖老师还特别问我啊，这有多少个人？其实操作的人大概是50到60名啊。那其实呢，也就是他可以直接的冲进日本的船团里面。那这个是他放在这个首尔的纪念馆里面的这一艘啊，它是在海面上，而且可以开放参观的。但是呢，它不是天天参观，它在韩国的海军官校内。那1991年那时候我刚官校毕业的时候，我去参观的时候就有上过这条船去看过啊。那这个也就是一种真正的不对称作战的一种方式啊。他到作战的时候直接冲入这个船团呢，然后呢对于周边的这个日本的舰队一阵猛轰啊，一阵猛轰之后，他还直接的用撞的。然后所以说啊，这才是真正的一种作战的方式啊。那我们讲到说有关于纳瓦罗，他现在讲说，对于印度的部分啊，他继续的下重手啊。不要忘了，我们刚刚讲上合会的时候，这一个莫迪可是会参加的哦。那他一个转身，9月3号就参加了这一个阅兵大典的时候，其实呢，那个也就是美国最难看的时候，因为他想见的人通通都出现了，只有他没出现。例如说他想要看这个金正恩在这边，他打电话4次给莫迪，那莫迪也在那个到时候如果啦，那也在阅兵场上。那另外他也很想见那个习近平主席，那习近平主席也在那边。所以其实啊，不要因为啊这个因小而失大。然后，其实这个关税的问题，那你们只是想要改变地缘政治而已。说白了嘛，你们就是畏惧中国的崛起。好，我们进一下广告。各国元首的谈判手法不一样，李在明有什么特别？李在明跟川普谈判到今天都还在被讨论，其实已经好几天了，4、5天了。今天讨论是什么？一支钢笔，就是一支木头做的钢笔。川普看到他在签字，哇，川普很兴奋，因为他过去去韩国，他就对这种钢笔很迷恋。川普很讨厌原子笔啊，他喜欢那种钢笔那种水流出来那种，那黄甜甜，自来水这样的，看了就觉得哇，他很可以挥洒自如。那李在明其实对这些事情，他去谈判之前做很多功课。好，欢迎您回到新闻大白话的节目现场，我是前次介绍这1个小时的来宾，首先是资深媒体人董志森，先生好，大家好，以及国际政治专家赖别强老师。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接下来是前海军舰舰长吕礼师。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观众朋友，现在我们国内的政治情势是怎么样呢？来看看网友在 PTT 上面贴的贴文哦，其实某种程度3言2语就完全描述了哦。包括先是赖卓科共谋大罢免，让全台对立，的确是啊，过去1年不就是大对立吗？再来嘞，32-0之后呢，他主导大罢免的总召造成这个党员对立，现在民进党内部啊，大家在逼宫柯建铭啊，要来罢免柯建铭所以到底莱尔校长做了什么？他什么都办不好啊。可是莱尔校长今天贴了贴文。他说：“祝大家七夕情人节快乐。”对，今天是这个七夕，有情人大家可以终成眷属。可是很多网友不买单呐，说关税谈出来了吗？你是在快乐什么？没什么好快乐啦，下台跟柯老贼一起网友真的很不给面子啦。讲到关税，台美的关税现在进度如何？我们到底要承受什么样的冲击？其实政府没有告诉我们不过我们看到前几天吴子嘉董事长不断的质疑说。郑丽君到美国去，都待在旅馆里面跟对方视讯今天行政院就公布了台美关税谈判的会面照片，说你们造谣谴责，强力谴责。
的确啦，你看到我们看到像是郑丽君啊，跟这个卢特尼克这些人站在一起合照。可是我们看到更进一步，其他国家的照片是坐下来谈判在会议室里面2排这样谈判所以网友就说了，为什么开会没有国旗？别国都是坐在桌子旁边的照片，我们在罚站啊。最重要的贝森特人呢？这个跟周杰伦合照，还有跟他一起吃饭是2件事你在路上看到周杰伦，看到董哥，我跟你合照，这样拍一张照。可是你们有同桌吃饭吗？有坐下来聊吗？有坐下来谈判吗？网友真的不依不饶啊！可是也不能怪网友，你一开始没有把这个讯息揭露，你就不透明嘛我们还看到其实我们也问了，他说要经双方联系之后，首度向国人公布，意思是什么啊？美国人没有答应，我们不敢剖，是这样子别国怎么都剖到这个不亦乐乎？我们现在是美国老爸爸美国爸爸没有告诉我们，我们就不能做吗？说一动做一动吗？另外，我们再来看看美国的军火给钱或没来2025年就是今年欠更多，现在总额已经达到6572亿，这么多的军购，我们钱都给了，可是你武器不给我们我们看到美丽岛电子报的最新民调国民党的好感度现在是蓝绿白3党里面最高的，好感度到了36%，民众党的好感度是34%，民进党的好感度最低33%，而对于3党的党鞭在立法院的表现，我们看到呢，对于黄国昌的好感是最高35.9%，那对傅昆萁的好感度是24.4%，对于老柯真的是跌到最低点，老柯的好感度只有14.3%。我们看到国民党的主席朱立伦说感谢6大党务改革主张见成效，可是也有很多的监督的民众说，不是你国民党好，是民进党真的是烂到底了。现在大家在比烂的吗？我们看到这一次大罢免大失败，到底民众为什么会投下反对大罢免的票？只有17.4%的民众是表达对国民党立委的支持，可是高达近50%的民众是想要教训民进党政府跟赖清德总统所以大概民意的这个依归大家都很清楚了。而我们看到国民党的秘书长现在有爆料，他说2024年郭台铭侯友宜早就互通简讯了所以不是并不是这个有人在从中作梗，黄健庭这样讲不是朱立伦邀请郭台铭来参选，因为一直有这样的传言嘛，所以他今天讲出来。可是呢，也有一些朋友说，这早就翻页啦，你干嘛这时候讲呢？何必呢？讲这些干嘛？已经翻页啦。来请教董哥。其实大家可以看到最近就是赖清德的情况，因为现在目标都锁定在柯建铭嘛。那可是我们可以看到整个社会的情况都认为你大罢免根本就是赖清德你所干的，所以你们现在目标指向他，那这个其实没有办法渡外界悠悠之口就是你们赖走柯嘛，赖不走柯也不那个赖不走走也不走，然后就要柯走那大家看了这种情况真的是觉得哑然失笑为什么？原来罢免国民党要先联署，现在罢免柯建铭也要先联署，那套路是一模一样的。结果32-0不成，现在真正要被大罢免，既然是柯建铭大家看到就是这一幕，真是很讽刺啊，对不对？那网友为什么对赖清德？因为大家都很清楚，就是赖清德在搞整个大罢免，让我们社会上的纷扰不安。从你上任以来就这样了，所以他现在讲什么都是错这个情况其实跟马政府那时候第2届的后半年那个其实是一样的，你做什么大家都有意见，网友就冷风热潮。那现在的赖清德的情况一样，即使是一个情人节，你要让大家觉得说，我有跟大家问候，结果还是免不了一顿冷风热潮那今天为什么对赖清德不满？各位，历史真的是一页接一页现在大罢免已经够了，已经过去了。那现在该谈什么呢？现在国人应该赶快回来关注，我们政府在帮我们谈关税嘛？那关税谈什么呢？关税全世界都谈完了，为什么台湾说还在继续中呢？那你看到情况不是为什么？因为我们现在关税已经开始被课征了嘛，现在已经开始了。那我们说，因为还在那个那可以看到了。我们在这个关税里面节节败退
大家看到了，所以很多行业就受了影响啊。我那天看一个我们面板业的老板啊，他鼓励手下的人，你们赶快早早退休啊，退休我给你优惠啊，因为我们再弄下去的话，我们得做没办法再继续做，因为我们要到美国，我们怎么出货，没办法出货啊，这关税那么高，我现在不能继续生产，那怎么办？所以鼓励员工先休假然后赶快优离就这样。各位朋友，这是一家上市公司他最后都有这样的选择。你可以看到其他的小老百姓那我们现在真的不晓得关税在谈什么。郑丽君在立法院那大家终于清楚了。他说很多行业受影响就是卓荣泰帮他讲就很多行业受影响，到底哪一些影响？他们现在还是说不能对外讲好，那我们今天其实可以看到了就最近的国民党的情况，当然大家讲说国民党现在情况好那社会各界，包括我在路上碰过很多人说，哇，现在国民党很那个，我说不是你们不清楚吗？他是因为民进党不好大家记得那时候民国97年马英九他上任，那时候台湾最大的党叫做讨厌民进党，现在的情况就是一样讨厌民进党变成最大的党，那我们就要投票给不是民进党的人，那当然只有国民党可以跟他分庭抗礼。所以我们看到的局面，他就是这样了。那现在国民党情况很好有人讲说你情况好，现在你是又想干嘛了？没有干嘛，为什么？因为我觉得黄健庭实在很莫名其妙，真的这一页已经翻过去了。你去讲侯友宜，然后跟郭台铭的这个事情干嘛呢？这事情人家出来否认，然后很多人就会纳闷你是吃饱太闲吗？你现在还要挑起什么？我们其实很清楚，我们看到了国民党的主席朱立伦，他在最近这场选战打得很漂亮尤其最后那几天的那个年轻的莱尔校长那个动画南方四剑客，让大家觉得耳目一新。国民党的年轻人终于有创意，终于能够带领整个台湾的一个风向这个是过去好几任的党主席都做不到了，凭良心讲。那当然你这个时候可以很光荣的下台因为他想说我的下台的背影我要很漂亮都可以那当然他的秘书长过去是本来要跟郭台铭搭档选总统的黄健庭那他现在讲的话是什么？他现在讲的话一定是郭台铭跟他讲，可郭台铭有公信力吗？大家想想，郭台铭有公信力吗？郭台铭那时候党内初选输给侯友宜，他怎么讲？他自己写一个东西在他的脸书里，各位朋友还可以上网去看。他说他全心全力都要支持侯友宜，选总统结果他开始下去联署对不对？他那时候怎么去蹂躏国民党我拿不到我就给你死嘛！他那时候的动作，很多人可能觉得说，郭台铭为什么最近很沉潜？因为你那时候联署，他说他有100万份他100万份，我也不晓得是真或假但是因为他说他已经完成了，也没关系。但是如果没有郭台铭出来搅局，侯友宜的声势不会那么低。侯友宜为什么那时候所有的立委或者大家支持他？因为他那时候是台湾党内初选赢过所有候选人的，赢过赖清德非常多的。那时候大家挺他，结果搞到最后是怎么样？就郭台铭出来玩死大家，对不对？跟柯文哲到金门去抬城隍庙的神教，然后所有东西一直弄，把国民党摧残的不成人样，大家就怪朱立伦嘛。所以朱立伦想说我要走，我有一个事情未了，因为大家都讲说我故意把郭台铭拿出来，跟侯友宜冲刚，把侯友宜把他搞到烂，把他搞到内讧。那显然黄健庭出来讲是要替朱立伦打抱不平嘛。但是其实这个事情已经过去了，我们讲实在话了，大家可能还会有一些心里不爽。但是我告诉你，蓝白合经过这1年半来的越来越密切大家凭良心讲，这次的大罢免如果没有白营全力的去冲的话，
可能国民党也没办法32-0了。我老实讲，是。那接下来还有更多的整合，更多的合作。那如果现在你要走的人去挑出这个东西出来讲话，那你对蓝白合将来的在野阵营整合又有什么好处？是，就有点多余了。多余了。是，来赖老师，先谈一下赖清德了。因为第一次大罢免，第二次大罢免，其实大家都心知肚明，不是民进党他们做了这个决策，不是民进党在全力推动，不可能是这样的嘛。等到输了以后就东怪西怪。可是我觉得民众很清楚，就是你赖清德要负全部的责任。那赖清德现在想把这个转移焦点，好像责任要柯建铭来背。其实柯建铭的很多人对他的评价也不好，但是问题就在于，即使评价再不好，是非黑白还是大家清楚嘛。那责任就是应该是你民进党的党主席来背嘛，你应该要认错，你应该要道歉。而且事实上是你应该要辞掉民进党的党主席，结果你都不做，你却要这个柯建铭来辞掉他的总召，好像一切都是这个总召在推动这个大罢免，这个简直是荒腔走板。这样越搞，大家就越讨厌你；这样越搞，大家看到你这个民进党就越讨厌。那现在变成是民进党在过街，好像人人喊打一样。那也就变成一个老鼠了啊，地沟里面的臭老鼠，变成是这样的情形下的时候，任何只要跟绿染上边的，大家就说哎呦民进党。以后在学校里面，他说我绿营的，哎呦绿营的，最后他变成不敢讲他是绿营的，因为丢脸嘛。现在的情况慢慢变成这样的一个氛围，其实这就是民进党走向衰败的最重要一条路啊。这个另外一个，郑丽君到美国去跟美国的官员见面，有什么见不得人的事？很丢人吗？见不得人吗？如果没有的话，为什么要这个盖东盖西的？为什么不能够公开透明让大家看？那问题来了，你公布的照片没有办法说服我们嘛？因为是在门口，照片是不是寒暄一下就走了？是不是美国的谈判代表他们跟你寒暄一下拍个照，然后他们就走了，找这个幕僚来跟你谈判？不然的话，为什么不在会议桌正式的会议桌中，然后来拍照片？为什么不？为什么没有旗子？为什么都站在那个地方来拍，而没有任何谈判的这些画面？日本有，韩国有，越南有，很多国家都有，为什么独独就是你没有？而且像挤牙膏一样挤来挤去，大家要求，讲了几个礼拜了，你现在才蹦出两张照片来，而且这2张照片也不明不白。坦白说，还是没办法说服我们，没有办法渡我们悠悠之众口。请你们我再强调，没有什么见不得人的，请你们就把照片公布出来。你到底是跟谁谈判？我们想要知道是你跟谁谈。我觉得这一点是很重要的，因为这攸关我们台湾的生计啊，攸关我们台湾的未来啊。而且你在当初你在反 ECFA 的时候，你郑丽君你有写文章哦，你反 ECFA 的时候，你要求那个协议应该要送到立法院要审查，而 ECFA 还有公听会你到现在问题就在于你非但不公开，你也不把文本让我们知道，你今天到目前为止都还是黑箱子，麻烦你公开吧。最后一个，朱立伦，你在高兴什么？你在感谢什么？我看不懂你还是3成多国民党的支持度虽然排名第1，还是3成多帮个忙好不好？还是很低现在全民对于国民党、对民众党、对民进党，当然更厌恶民进党，但是还是对于政党讨厌对，为什么我们的政党弄到台湾的老百姓还是讨厌？帮个忙，你才3成多我不知道你在感谢什么？你还说你的6大改革马上见成效，你的意思是你想留任吗？那你想留任你就摆明说嘛，不然黄殿庭你来去扯这个陈年旧案干什么？你扯陈年旧案，让我们不得不怀疑你的老板想留任，你现在身先士卒，先开始斗人，是不是这意思啊？希望是不要啦。你认为国民党呢？县长，我们看到今年的国防预算已经超过GDP 的3%，然后达到3.32那不过呢，这跟美国
想的要求啊是5%啊，其实我们还少了1.68%。不过呢，即使是如此啊，我们也应该好好的监督一下国防预算的执行状况啊。国防预算呢，我们来看啊，那如果是以这个去年来看的话，其实国防预算排在第3啊，不对不起是第4啊。排在第4，可是今年呢，已经取代了经济发展的第3名，然后它成为第3名之后，然后实际上来讲，增加了3.2%，经济发展减少了3.1%，所以我们未来要靠什么？要靠作战吗？要靠作战来发财吗？当然，现在有很多的这个军工股很热啊，但是我其实讲说这个也不过，就是啊末世的狂欢而已。那我们看到啊，现在那个国外智库有一篇讨论啊，也就是检讨说台湾给了钱，但是呢货没来。那我们来看这一些他所分析的装备啊，可是他这样的分析啊，其实大家看了可能会哑然失笑啊。那为什么？因为他在这里面讲说，交付那个不对称武器。那不对称武器呢？我们看到啊，他说交付了11.2，到底不对称武器它是定义什么？不对称武器，鱼叉飞弹，真的吗？鱼叉飞弹原来是不对称武器啊，还有那个防空飞弹原来也是不对称武器啊，那还有爱国者飞弹那个3型也是不对称武器啊，那通通都不对称了嘛。那什么是不对称？其实真正的不对称，也就是智能化的装备、无人化的装备，这边有吗？只有那个MQ-9B 的无人机，对不起，现在还没交货。那在这个里面呢，我们来看他讲的传统武器啊。那我们看到这 F-16，那Block 70的这一个，以及 M1A2T 啊，大家要知道啊，这是川普1.0，由川普那个同意出售台湾的，我们到现在还没有完全接回来，而且在这个接回来的过程啊，现在到底是怎么讲这件事情啊？现在讲说啊 ，M1A2 啊，国防部呢已经接了42辆，预计呢2026，也就是明年呢会接收最后的28辆。我要问一个问题啊，那更早以前签约的 F-16呢？我们看 F-16当初是怎么告诉我们的？在这个2024年4月21日，我看到生产线，这个生产线上面有国旗啊，你看真是好棒棒啊！但是我们如果仔细看一下它这个YouTube 下面它的生产线是什么 ？F-35的生产线，我们有 F-35吗？没有啊，所以只是让我们高兴一下而已。那当然啦，我们的大将军说，有66架是我们的，对不起，你现在1架都没拿到。是，这也是一个很大的问题哦，就是不交货，我们钱都交了。